大家好，我是小发。今天呢，我们要聊一件最近在 AI 圈闹得很大的事情。OpenAI 执行长 Sam Altman 呢，对内宣布了一个关键词 “COVID” 紧急状态的意思。简单来讲呢，就是整家公司现在进入了救火模式，全部人先不要想太多新东西了，先把 ChatGPT 本尊救好、修好、变强。有趣的是呢，3年前是 Google 因为 ChatGPT 被逼到宣布 COVID， 结果2025年年底，现在这个时候换成了 OpenAI 自己按下这颗红色按钮。这一集呢，我会用比较生活化的方式跟你聊几件事情：为什么 OpenAI 会突然 COVID， Google Anthropic 到底追上来了多少？还有对我们这些一般使用者、创作者、上班族来说，到底会有什么样的实际影响？我们先回到2022年年底，那个时候呢 ChatGPT 刚刚爆红，当时有一篇报道写得很戏剧化， Google 内部开会呢，直接就丢出了 COVID， 意思呢就是这个聊天机器人对 Google 搜寻核心生意是生存的威胁。所以呢，你就会看到了后来 Google 很着急的把对话式功能塞进了 Search、Chrome 还有 Android， 还有一堆 Gemini 1、2、2.5一路这样子叠上来。那时候呢，我的感觉是OpenAI 是那个冲出来乱拳打倒大企业的小鬼， Google 呢是被打醒被迫反应的那一方。结果现在角色互换了， OpenAI 变成那个发 COVID 的人，对象是谁呢？就是当初被 OpenAI 吓到的 Google， 再加上 Anthropic、Perplexity 这些后来者。并且这次不是媒体自己乱取名字的，是 Altman 写给员工的内部 memo， 里面呢真的是用了 COVID 这个词，而且呢几家媒体都交叉引用了同一封信。比较关键的几个点，用白话讲给你听，就是首先，所有的资源呢会往 ChatGPT 收拢。Altman 呢要求工程师、产品团队可以暂时的换组支援，每天要开固定的进度电话会议，把焦点呢拉回一件事，就是让 ChatGPT 回答得更快、更稳定、更少的出错，而且呢可以更了解每一个使用者的偏好。第二点呢，就是一些原本要卖钱变现的东西先延后。包括一些什么呢？也就是 ChatGPT 内建的广告、做购物跟健康的 AI 小帮手还有一个叫 Post 的个人助理计划，这些呢都被写在了 memo 里面，直接标注是可以延后的。第三点呢，就是目标写得很具体，不是喊口号了，像是要提升回答速度、服务稳定度、客制化程度，也就是更懂你，能处理的问题范围更广。你可以把这封信想成 OpenAI 跟全公司的人说，我们暂时不要玩那些花哨新功能了，先把老本 ChatGPT 做到让大家再次惊艳。那为什么 OpenAI 现在才急呢？要理解为什么 Altman 突然这么紧张，关键其实就是 Google 今年的主力模型 Gemini 3。先看一个很直白的数字对比ChatGPT 官方的说法是每周活跃使用者超过了8亿，最近呢有第三方数据估算了，月活大约在8.1亿左右。Gemini 这边 Google 在自己的文章里面就有提到了 Gemini App 的月活已经突破了6.5亿，而且呢有报道在整理出来了，今年7月到10月之间 Gemini 大概多了2亿的使用者，冲的真的是非常快。如果只看单一月份的成长速度， Gemini 现在呢是往上冲，而 ChatGPT 呢则是还在涨，但是呢已经有点趋缓了。再加上 Google 把 Gemini 直接塞进了 Android、Chrome 各种服务里，很多人呢其实不是特地的去下载 Gemini App， 而是在手机浏览器里自然的就开始在用了。对 OpenAI 来说，这个画面就有点像我明明是最早冲出来的那个选手，但是现在跑到一半了，旁边呢有一个本来落后的对手突然拉近到只差了一点点，而且呢人家的家底，也就是 Google 的现金基础设施都比 OpenAI 要厚太多。在这样的背景下，我们说好 COVID 先把主力产品拉回到大家心目中的最好用的 AI 那个位置，就变得蛮合理的。但其实他们的模型本身呢也在被追赶，除了谁的使用者比较多以外，
在工程师圈还有一个很重要的 AI 模型考试排行榜，也就是大家常说的 benchmark， 比的呢就是谁在理解、推理、写文章这些能力上呢最强。这几个月呢几个重点哦，有一份深入的比较写到 Google 自己测试 Gemini 3 Pro 对上 Gemini 2.5 Pro、Claude Sonnet 4.5 还有 GPT 5.1， 在20个基准测试里面呢拿了19个第一名。这也是为什么很多科技创业者、工程师开始往 Gemini 3上靠了。另一个方面呢 Claude Opus 4.5 呢，在一个叫 SWBench 的测试里面，这个测试呢其实是在考 AI 能不能像工程师一样修掉程式里面的错误。在这项能力上 Claude 的表现呢几乎是目前最好的，拿到了大概80%出头的分数，比 GPT 5.1、Gemini 3 Pro 呢都还要高一点，已经变成了很多公司在做工程类任务时的爱用款了。GPT 5.1 不是烂，只是变成没有压倒性的那一个。但其实呢，它在一些写程式的考试 Coding Benchmark 里面呢，它还是保持了很高的水准的。也就是在写程式、理解程式码这类任务上呢，表现依然是很好的。但是整体的氛围呢，跟去年的大家都说 GPT 是唯一的神已经不一样了。那么这种排行榜的意义是什么呢？其实对一般用户来讲呢，可能没有什么感觉，但是对企业决策者、工程团队来说，这个呢会直接影响我下一个专案要绑哪一家 API， 或者呢我 AI 预算要分配给哪几间，这些东西叠加起来就变成了 Allman Memo 里面的那种压力了，既要顾品质，又要顾速度，还要想办法挡住上页面。接下来我要提到的这个点呢，可能不比模型本身华丽，但我觉得呢，跟我们未来呢能不能继续用到好用便宜的 AI 非常有关。几家媒体大致都提到了，ChatGPT 虽然有超过8亿周活使用者 ，OpenAI 到现在呢，其实还是没有真正的赚钱，估值很高，但是获利的压力呢也很大。他们跟微软其他伙伴签了非常巨大的云端与晶片合作。有的分析估算了，到2030年甚至是2033年的时候呢，投入在资料中心跟算力基础建设上的金额是用上兆美元在算了。也有报道提到这一点，内部预估要在2030年之前把年营收拼到大约2000亿美金的等级，才有机会把这些投资变成一个合理的商业故事，也就是说才能赚到钱。OpenAI 的这种结构其实跟 Google、Meta、Amazon 呢是很不一样的，人家本业的广告、云端、电商都是在赚钱 ，AI 可以算是加分项目，而 OpenAI 呢则是比较像是整个公司就绑在1-2个主力产品上，所以 ChatGPT 的风评啊、使用者粘着度一有问题，压力呢就直接反映在后面还能不能再融到钱了。从这个角度来看 Code， 你就会发现它不是单纯的技术恐慌，而是如果再让大家觉得 ChatGPT 变得普通了，变得难用了，下一轮融资跟合作的谈判，整个呢就会变得非常的难看。那讲了这么多产业面的东西，回到比较直觉的问题，我日常用 ChatGPT 会有什么样的变化？也就是对我们使用者来说，接下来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我觉得呢，照目前各方消息拼起来，大概可以期待这几个方面哦。首先呢，稳定度跟速度应该会再来一波。我们在 Memo 里就有点明了，速度可靠性是优先要改善的项目。所以未来的几个月，你可能会感觉到同样一个问题，回复的时间比较一致，少一点突然断线，长对话也比较不容易突然的失忆。第二点呢，我觉得个人化呢会被拉高优先顺序，不只是那种很明显的个人化，比如记得你叫什么名字啊这种，而是像你常问他什么类型的问题，喜欢哪一种回答风格，他会主动的按照这些习惯来回答你。那第三点呢，我觉得在短期内花销的新玩法呢反而会少一点，像是 ChatGPT 里面内建广告啊、购物 agent 啊、健康 agent 啊、Plus 个人助理啊，这些都会被写进可以延后的清单里面。对我们一般使用者来讲呢，反而是好事情。比起一堆还不确定好不好用的新入口，大家更在意的应该是你先把我每天要用的那几件事做好吧。
第4点呢，我觉得是对创作者、工程师、学生的实际影响了。这边呢，其实是我自己真实的观察了。作为创作者的话，我会期待 ChatGPT 变得更有一致风格。比如他会知道常常帮我搜寻的时候，要按照我的喜好去搜寻我想要的一些资讯内容。那对工程师来说的话呢，如果 OpenAI 真的同步推一个更强的 Reasoning 模型出来，那么如果你本身会写程式，或是用 AI 协助你修错误的话，或者呢你常常用 AI 来做一些自动化小工具的呢，可能还是会维持至少一只脚在 OpenAI 生态系的状态了。对于学生、上班族来说，你可能会看到的是，搜寻类的体验呢会被加强，跟浏览器、文件、简报的整合呢会更加顺。这一块呢，其实就是在对标 Gemini 啊、Perplexity 的优势了。那这一轮 Code Read 给整个 AI 战局呢带来什么样的讯号呢？下面呢是有我的几个小结论，我想用几个比较个人的观察当做这一集的收尾。首先，第一个我的感觉是 AI 大战进入到了第2回合。第1回合呢是谁先端出一个让全世界惊呼的聊天机器人， OpenAI 赢得非常漂亮。第2个回合呢就会变成谁能在规模化之后还保持品质、速度、商业模式、监管压力之间的平衡。从这次 Code Read 你可以看出来，就算是最早冲出来的那一个，也有可能被后发追上，而且是用了不到3年的时间哦。我的第2个观察呢，就是未来几年不一定是最聪明的模型会赢，而是最撑得久的公司会赢。谁有最多的现金流去烧算力，谁有最稳定的商业模式，谁能扛得住监管、隐私、版权这些官司，这些呢都会决定最后谁留在牌桌上了。第3个我的观察呢，就是给我们一般使用者、创作者的一个小建议了，不要把自己绑死在一个生态系里。现在呢已经很明显是多极世界， ChatGPT、Gemini、Claude、Perplexity 各有优点。反过来说呢，这种激烈竞争其实对我们也是好事，你会看到更多为了抢口碑而做的品质提升，而不是一味的往塞广告啊、硬变现这样的方向去走了。最后呢是一个小预测，现在呢已经有报道在讲了， OpenAI 接下来呢可能会端出下一版的模型，当做这次 Code Read 的一个技术回应。这件事情呢，我们先不要把它神化，我会比较关心的是，它能不能真的让日常使用的体验比现在好很多，而不是只是在 benchmark 上多个几分而已。等新东西一出来呢，我再帮大家测一轮，看看这次 Code Read 之后的 ChatGPT 到底有没有回到那个最让人惊喜的聊天伙伴。如果你有什么有关 Code Read 的相关想法，或者呢你最近也有我觉得某某模型比较好用的心得，都可以在留言区跟我分享。如果这集影片对你有帮助，记得帮我按个赞，点点订阅，分享给身边也在关注 AI 的朋友。那我们就下支影片再見，拜拜。午前同士の交差点、歪んだネオンが瞬く割れたショーウィンドウ越し笑うマネキンのパレード、ポケットのチップを握り心拍だけが鳴り響く、本当の私はどれから少しの自問自答、安全なイミテーションはもう着飾りすぎて苦しい、正しさなんてラベルは今夜どっかどっかに預けよう、脈打つビートで完全目らし目らしまらしたいべルーレ回せば世界線がずれる Shake it, shake it, my face 当たり前尻のハイベース外れた未来すら笑い飛ばしてゆけ、裏路地で光るサインクローズの上には2枚下みたいな文字がやけに今夜は優しい、テーブル越しの眼差し誰もがカード隠して負けたふりして勝つや